日前，岛内2025预算案获得通过，自造潜艇编列其中。赖清德当局放出豪言，要在14年的时间里造7艘潜艇，岛内舆论对此强烈质疑。22号，台行政机构会议通过2025年度总预算案，预计月底送岛内立法机构审议。其中，台军军费预算整体规模高达6470亿元新台币，约合1445亿元人民币，猛增7.7%，占 GDP 的比重达到2.45%，甚至超过了北约的2%标准。岛内舆论对赖清德上台以来的首个预算案就创下历史新高表示质疑。凯子军购越来越多，将会挤占民生福祉开支，甚至导致财政危机。你以为我们跟美国一样啊，爱印多少钞票随便我们印的吗？你都把钱拿去哪里了？拿去丢到太平洋里头去了，丢到台湾海峡里头去了，不断的送上保护费。要买了这些相关的武器装备，这几年是付款的高峰期。具体到防务预算使用方面，台军方表示将重点用于岛内自造、维持装备妥善率以及加速提升所谓不对称战能力、后备战力和作战指挥韧性。其中，自造潜艇作为台海军不对称战力的关键，民进党当局计划大手笔投入2840亿新台币，约合人民币637亿元，在2038年前一口气造7艘潜艇。对此，岛内舆论质疑，一种装备编列量产预算本应按部就班，而自造潜艇甚至在首个原型尚未进行海上测试、量产构型无法确定的情况下，就敲定一个金额如此巨大、时间跨度极长的量产预算案，简直匪夷所思。分析指出，这种计划的出炉很大程度上是为了讨好赖清德。今年3月，当时尚未就任的赖清德陪同蔡英文秘密视察了下水不久的首艘原型艇海鲲号。在听取相关简报后，赖当即拍板表示支持后续7艘潜艇直接量产。而当时海鲲甚至都还没有进行任何主要的海上测试。究竟是为了厂商的利益，费用太高，我们建一艘海鲲号等于人家美国的一艘核子潜舰的费用，那这个费用到底到哪里去？如果连厂方自己都还没有实验过，你就跟他买7艘，你如果说今天去买车，你会不会这样子买？对呀，第一次的海试是由厂方来做海试，第2次以后才慢慢厂方海试都没有问题了，才交建海试，这时候海军再来接收。所以这中间有一个过程的，你最起码你厂商先测试过。岛内野心勃勃的潜艇自造始于2014年，2016年7月上台不久的蔡英文当局全面启动台舰自造计划，其中就包括潜艇自造。2020年11月，台船为高雄造船厂为首艘自制柴电潜艇海鲲号举行开工仪式，意味着正式进入建造阶段。2023年9月，海鲲号就宣称即将展开泊港测试，此后却屡屡传出潜望镜没有到货、电瓶始终还没充电的消息。据悉，该艇获取关键配件光电潜望镜后，正在进行后续验证工作，可能将于9月份进行海试，最快2025年交付。公开资料显示，海鲲号排水量约2500吨，长70米，宽8米，主要武器系统为18枚美制 Mk48重型鱼雷。海鲲号下水虽然标志着台湾潜艇自造取得重大进展，但对于其未来前景，外界并不看好。首先，海鲲号尚未采用 AIP 系统、锂电池、消声瓦等国际主流柴电潜艇搭载的先进技术，暴露出台湾缺乏自产设备集成的重大短板。事实上来讲，如果说未来海鲲号它如果说经过测试发现，要大改，有很多地方装备可能不符合需求，那变成你要改变的地方非常的多，也有可能是如果说严重来讲，甚至来讲海鲲号它可能有很大的缺陷，那我们可能要另谋途径去建造我们的潜舰的话，那现在你把经费就已经编列下去了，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风险。事实上，潜艇的技术门槛极高。由于台湾过去从未建造潜艇，因此大量引进技术。据制造商台船公司的资料，海鲲号本土部件自制率仅为40%，其他部件均是进口。此前有消息称，为自制潜艇，民进党当局耗费重金，秘密打造了一个专家团队，从英国、澳大利亚、韩国、印度、西班牙、加拿大等至少6国聘请了庞大的技术团队和退役海军将领。具体看，美国洛马公司人员担任总监，负责整体设计、系统整合并提供部分关键部件；英韩等国人员协助开展设计并提供技术支持。如英国 GL 公司人员负责潜艇第1阶段部分设计工作。此外，韩国的公司提供潜艇耐压壳焊接和组装技术等。有分析指出，台军潜艇的所谓自主建造完全是自欺欺人。若要真正形成作战能力，如何将这些杂牌的技术有机整合，解决技术上的兼容性，保证其安全性和可用性，这些难题恐怕难以
一解决。与此同时，受国际形势及供应商出口限制变化的不确定影响，后续艇可能会因装备货源问题导致建造延误。现在台湾要推动自制潜舰，当然没有以往的经验，然后没有建造不管舰体或者是说生产舰上装备，那这些经验都没有，技术也都没有。